据红星资本局9月19日，小米公司表示，米家空调6年免费包修，升级为10年免费包修，整机免费，配件免费，服务免费，覆盖米家空调全品类，挂机、柜机、中央空调等均可享受。小米集团总裁卢伟冰发文称，空调10年包修，有些行业老大哥做得比小米早，但其实小米内部很早就有规划，并明确了一个目标，要做就不能只是追齐，更要把行业的服务标准带到新高度。卢伟冰还呼吁行业跟进中央空调10年的包修，认为这是对产品质量的自信。今年8月，格力和小米曾因空调销售数据的统计问题有所摩擦，当时朱磊提到，格力是中国家电行业中唯一敢承诺全系列家用空调10年免费包修的头部企业，并邀请小米以及其他同行加入10年免费包修的行列。而此次小米推出10年免费包修后，朱磊称，2021年格力首家提出10年免费包修时，产品已经过30年市场验证。这项服务的提出是基于不断精进的产品质量和持续下降的售后故障率。10年免费包修是承诺，10年不用修才是实力。同时，朱磊还表示，大件召回小轿车，小件召回充电宝，敢拍胸脯是好事，但何妨先把眼前的11万辆车修好，再来拍胸脯呢？这意思是在暗指小米日前召回小米苏7一事。